環境不適合生存時，為什麼強大的動物選擇遷徙，而弱小的動物卻選擇停止繁衍？先說答案，好的那批是在换服期，不生的那批是在存檔。迁徙这個技能聽着挺勵志，其實它是個氪金技能，普通玩家根本用不了，因為你至少得有3樣東西。第一個是油箱，也就是脂肪，幾千公里，全靠出發前那點存貨。第二個是導航，也就是磁场感應，差1度就有幾百公里的誤差。第三個也是最重要的，你得有個老玩家带队，哪有水哪能歇脚，这些信息不会写在基因里，只能跟着飞一遍才知道。缺一样就是厕所里打灯笼找屎。就算这3樣都齊了，遷徙的代價還是很大。就拿東非那群角马來說吧，他們每年都得繞一個大圈，路上最狠的一關叫馬拉河，光是淹死和踩死的平均每年就有6250头。什么概念？这相当于每人往这条河里扔进去10头蓝鰭鱼。这不是倒霉，而是常態。15年里有13年都是這樣，這個損失承擔得起，才有資格談遷徙，否則就是太監開會，無稽之談。那弱小的動物怎麼辦？3樣他一樣都湊不齊，一隻田鼠活1年多，一隻水藻也就20來天，還沒練到能跑圖的等級就已經 out 了。所以他們開發出了另一套玩法，存檔。水藻就是這麼幹的。水質一變差，它就會產一種特殊的卵，沉到湖底，在淤泥裡躺着。有研究者發現，湖底挖出來的水藻卵至少躺了120多年，泡上水還有一半能孵出來。120年，人類都換4代了，他這邊才剛讀完檔，就這一手，真得是夏侯惇墊腳，高看一眼。袋鼠也會這一手。澳洲一乾旱，母袋鼠直接給已經受精的胚胎按下暫停鍵，天上什麼時候下雨，它什麼時候接着發育，不是不生，而是把孩子的生日改到了未來。但最讓我意外的還是黑熊，它們在夏天交配，但受精卵不會着床，而是在子宮裡飄着。到了秋末，母熊的身體會做一次結算，這個夏天的膘攒夠了嗎？夠了就着床，不夠這團細胞就被自己的身體吸收掉。所以決定生不生的不是他自己，而是一個夏天貼的秋膘有多少，屬於是把選擇權交給了體重秤。到這裡你可能已經發現不對了，熊是弱者嗎？所以根本沒有強弱之分，而是本錢之分。說白了就是你還有多少機會，機會多的賭空間，此地不宜久留，我可以換張地圖。機會少的賭時間，這版本我打不過，我等下個版本，2條都是活路，沒有高下。不過話說回來，這規矩也不是死的。吉尼斯就有記錄，一隻5個月大的斑尾成玉，一口氣飛了13560公里，中間不落地，也不吃東西，而且還是幼鳥，第一次南飛，沒有老鳥帶路，純信號也能一把通關。那人呢？人走第3條路，改環境，冷了燒暖氣，熱了開空調，旱了修水庫。屬於是把地球改成了簡單模式，但那套底層代碼卻一直沒變。當年美國大蕭條，生育率一路跌到谷底，有研究估算，那幾年大約有75萬個孩子沒有出生。而現在美國的生育率比大蕭條時期還要低。一個把環境改造的前所未有適合生存的物種，自己卻開始按下了暫停鍵。到底是環境真的不合適了，還是我們把及格線抬高了？這個我也說不好。但我知道，水藻把卵沉到湖底的時候，不是在放棄，而是在等待着甘霖的到來。